第三條橋啊，呢度下晝就會搞婚宴噶啦。好，我哋準備出發咧，就去行下呢個莊園。我有仔就夠啦。等下走啦，走啦，我们走啦。出发。第二日的午餐啊，咖喱豆腐。这个是冻的沙律，他太爱你了，你对他太好了。他太可爱了。嗯，谢谢你哦。太可爱了，不是应该谢我，应该谢他。然后那里这些是什么呢？然后那个黑米这些放在一起煮，但你要把这个米，这种米很不容易。去那个加入他们的会员。所以我就觉得，哎，这个不错，去参观的也觉得不错。欢迎大家过去，今天我们也会给大家准备就不能 gift voucher， 大家如果有需要的话，都是可以去体验。对，可以去体验。他们今天呢也提供一个。Two hours later， 我已经瞌着咗，醒翻又再瞌着啦，因为咧系等紧排紧队做我嘅皮肤测试，不过应该好快到我啦啩。搞呢啲型，銷售下產品都無可厚非嘅。你估下我買咗啲乜嘢？